サイン。不是我们练爬音的那个。从第一个音开始，我的手臂就已经在往这边带了。过来，跟过来。你的二三指要到位，对。再来一遍。到位，同时到位。到位。转过来太慢了，放松。轻松的就过来了，就放松就过来了。对，再来。好，现在弹一个上行。你不要往下，不要往下说，它是你经过的时候直接给一下就好了。前面指尖就咬一口就好，走走走，继续走，走到顶，你要去哪？站住，对，这是一个上行，再来一遍，一口气弹上去。对，不要一个音一个音的，然后下行。溜下来，像坐滑滑梯一样滑下来。对，手臂带过来，手臂往这边带，像倒水一样，然后靠上去，放松的下来。对，顺着手臂走下来。
能弹吗？弹不了。啊？对他来说太复杂了。就是指对他来说太复杂了。就你要弹，硬要去扒下来也可以，但是就是。哪些谱不认识的地方问一下老师。我就不想，我就不确定全部都是 eight finger， 我的你手夸不到，很多东西你手夸不到。就七和六八吗？很多八度的你都夸不到。让你看一下。六度可以夸到吗？六度可以。效率了，就你啃几个月把这啃下来，然后也弹不好，然后可能也从里面学不到什么东西，然后这过程你也会很痛苦，知道吗？可能超过一点点可以，但这个超过太多了，你说稍微比你程度高一点点，我们可以够一下，但这个有点太困难了。那肯定是来不及了，你肯定，你至少你把谱子摸下来，我估计都要半年。这个就是，你都搞起来了。这个大概几级的曲子？十级。没有。那倒没有，我估计六级左右吧。六七级左右，如果是要按照等级去分的话。等到你它里面这些它蛮复杂的和弦保持音，然后你手真的够不到这个。然后你要省略的话，也可以省略到一些里面的。就是效果就没那么好。你如果现在截下来弹，你可以要不你尝试一下这首。大概一级左右吧。一级。
元音小调第八度。我觉得国内的版本有一个三，还有个三的。借一下谱，然后我待会给你，我把给你吧，你看一下。超过像八或者七。啊，那没有。嗯。好，来吧，先把你自己手上的。我这个太小了，只有七呀、啊，七是这个。哎，先把它收起来，把空白其他的那个。这里是 quarter note， 这里是 a note 的、oh, 这里是一拍一个，这里是一拍两个、嗯、当然这里是更快了，但是速度不变，只是你从 一拍弹一个变成一拍弹两个，你本来弹成一二三，你现在弹一二三，那当然听上去是快了，但是速度一二三本身速度是没变的。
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保持一个速度。前面这页弹得很好，然后这个地方你注意要踩踏板。但是你是不用的。但是你是不用的那个。我要你练的时候你先不要踩，就你要自己耳朵听弹听，你练好了再把踏板加进去。今天的雪花很轻嘛，是不是像羽毛一样飘下来？到这里是mezzo forte，稍微加一点点。全部现在就轻的偏的
的左手是弹出来的，但我觉得有点太多了一点，就是，然后右手太少了一点，右手就是你不是说你弹的不够轻，不够这个太轻，是你弹的太短。它这个是 quarter note， 对不对？四分音符，四分音符的，我问你，四分音符的调音和八分音符的调音有什么区别？哪个更短？四分音符调音短还是八分音符调音短？四分。是吗？四分是一拍一个，八分音符是半拍一个。本身八分音符就更短，对不对？四分音符是一拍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先把它变跳音。你如果是不是太短了一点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这样想，四分音符的跳音就相当于是一个半拍。把它的时值减少一半，它是有长度的，放两下，放两下，就不要太就是，不要就弹得太尖锐，不好听，圆润一点，然后左手稍微收一点，只是左手只是明白周佛特而已，太多了，它只要比右手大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渐强很好，但你做的太夸张了，就是太多了，也只是到每周 forte 而已，所以你就跟着他这个意思，他往上走嘛，你跟他往上走就自然而然的站出来就够了，你只要从轻，从一个很轻的一个点，然后走到一个自然的位置，对，不要刻意用力，也不要刻意弹轻，你只要前面从一个轻的点，然后弹到一个正常的音量就可以了。抽，就不要抽啊！
渐弱在最后三个音座。出来第一个音稍微多一点，这个右手啊，这个伴奏你不要弹得像小偷做贼一样偷偷摸摸的，好吧，就好像大方一点，放进去放一下，不要像狼个 F， 像 FF， 像。你先能把你现有的这些表情记号能够做出来，就能够做得清楚，对吧？比如说 mezzo forte 和 forte 的区别，你能做出来。你再考虑两个 F 的问题，对吧？不要着急。跳音有断奏，每种的这个声音都不一样，是不是？你弹到什么地方的时候，你就要拿出那个对应的工具去用它，断奏。你弹的这个越不一样，这个曲子越丰富嘛，是不是？我既有断奏的音色在里面，又有连奏的感觉在里面，又有跳音在里面，这个曲就显得很丰富，什么样的声音都有，对不对？你如果全部用一个弹法的话，就很无聊。看这里一个断奏大，然后这两个跳音断奏，断开来哒滴哒哒哒哒跳，然后连。
跳音。西拉嗦，你是连着唱的，你是哆西拉嗦，你唱一个换口气，哆换气，西拉嗦，西拉嗦发咪瑞嗦，然后瑞咪发嗦拉西哆西，放开拉嗦。来弹一遍吧，好吧，给你弹弹左手，然后我们把这词过掉了。我的 octave 没有那么高，你大概在。好，一二走。
好，我们来学点新的东西吧。嗯。拿那个老本本。好，坐好。好，这里哎 ，G major scale 你是不是已经会弹了呀？你弹过 G major scale 吗 ？Major。G major scale。对。你知道什么是 key signature 吧？哎，你把那个音阶书翻过来，拿过来，翻到 G major 音阶书，那个 technique book， 对。这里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个记号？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？是哪个音啊？哪个音？也就是在 G major 里面所有的，就是当你看到这个 signature， 嗯哼，所有的 F 都要怎么样？都要弹升 F， 对不对？都要弹 F sharp。那这首就是了。你看到吧，这个曲子之前前面就出现了这个记号了，就代表这个曲子是什么调的呀？就是 G。G 什么 ？Major 的，对吧？就 G major 这个调。好，那我问你，这个音应该弹什么？第一个是什么音？第一个就是。那下面这个呢？对 ，F sharp， 对不对？哎，不要忘记什么？哎，好，不要着急，慢慢来。是断奏，对不对？然后是 legato， 从哪个音开始？哎，哪个手指弹呢？你这个音用，你这个 F sharp 用四指弹，那你这个E用什么手指弹？你这里，哎，我问你，你这，你弹 F sharp， 你哪个手指离E最近？二指吗？三指？贝多芬。他就是跟着那个，
不是这首就那个我忘记名字了，是贝多芬的曲子吗？你是说？是我那这个，这是这里是一点点像一点点像那个。你不去找，你不去找到带过来给我，好吧？我想知道一下你说跟哪首像啊？好，左手呢？来，左手从哪个音开始？哎，你弹你的，这是什么音啊？低音符号这是什么？不对，你先不要管右手，先不对，右手也不对啊 ，G 嘛。左手是什么？你先不要管，我问你，现在左手是什么？低音符号。来，你看你要弹那个曲子你怎么办？思考一下，这个音认识吧？先不要弹，就光弹左手，分手，这样好听。1、2、3，好，他们是什么关系？不对，我问你他们是什么关系啊？你刚弹对了这个音，这是什么关系？几度？我问你，这个 G 在 G major 里面是第几级？D 在 G major 是第几级？ G 是第一级， D 也是第一级啊。他们俩都是第一级啊。因为他是第一级，他是第几级？一个是 tonic， 一个是什么 dominant， 对不对？先把歌搞清楚怎么走。所以首先你要把单声部，你要搞清楚是怎么走的底下。我问你，你如果连单手都弹不对，
你凭什么觉得你两个手能弹对的？啊，当你所有注意力集中在一个手上，一个声部上你都弹不对的时候，你都还搞不清楚它要怎么走的时候，你两个手怎么可能弹得对？是不是？你凭什么觉得你可以弹对了？你先把单手解决了。一二三，然后这里注意这个，那这个和弦呢？你唱上面的旋律，嗦嗦嗦发发发咪发嗦瑞，哆哆哆西西西啦啦啦嗦。来，把单手先弹，左手。出错的，比如说，二，三，
提前准备好下面的音。他知道你就很熟练了，你现在弹的还有点小心翼翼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要练到就是绝对熟练。那什么音？不要乱弹。你先确认什么音？上面是什么音？下面是什么音？上面是。右手是什么音 ？G 哪个 G 呢？那么多的 G 哪个 G？开，对 ，middle C 嘛，这个中间区域的 G， 下面的。稍微再练一下吧，该到了，稍微练一下，下周再听。
哎，他这个。这盘，对，嗯，这个是八。嗯，你就离开吗？你就这么过，就是这么过。哦，我一直弹。啊，对啊，用踏板连过去。你下次可把这首弹上来，我听一下，好吧？然后，你那边。一拍半嘛，对不对？讲课要我讲课要疯掉，你弹的也要疯掉。我上面拿走了没有？它是不是刚好是一一打二？是不是一排半？一打二打三打。单手练熟了没有？现在也。我就是练熟。你不要贪心好不好？你数着拍子把它弹清楚，就是哪怕是单手，来看，从第几拍开始？现在也。从第几拍开始？不是，我让你有一个拍子的概念，你从第几拍开始？首先。第三拍开始，一、二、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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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拍子要清楚。然后这些音都认清楚啊，你数都要数出来到底是什么音。但是为什么它是四？那你用四指弹，那是指法。这个音多长啊？它就是没了吗？啊 ，OK， 从这里开始，一、
二三 ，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。垂声是那个。咪发咪不是发嗦。就是一直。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one and two， 是不是 one and two 正好覆盖下面三个 one and two， 对不对？先把那个学好，然后你这个你先把前面练清楚，好。